一路向北，我们今天到了这个安装车顶帐篷的厂家了。因为前几天睡觉的时候，它下面那个底板有点咯吱咯吱的响，然后刚好在神农架过来这边去内蒙古都是顺路的，来这边让厂家的人看一下是怎么回事。走吧。现在厂家的售后过来了，然后我跟他讲一下，我说这个床老是响嘛，然后他说让我插电，然后试一下。然后现在我插电打开，给大家看一下，也给厂家看一下，因为他那个床的摩擦声音太大了，不然的话我都不会再拐回来让看一下。毕竟长期在外面，这个睡觉一定要就是舒服休息好，不然的话身体会受不了的。看一下，现在我给大家打开，他们那个维修的人也过来了，给他们都看一下，看到底是怎么回事。打开了，然后他们说让我上去给他们试验一下，看看哪里有问题。我现在从天窗上来了，因为用那个梯子的话就比较麻烦，天窗相对来说比较方便。我要坐在这上面，其实上这个床是我感觉下面有点空，但他们不知道哪里有点空。你看稍微一晃的情况，就是比较有那种咯吱咯吱的响。给他们看一下，他们的技术人员听了一下，说是里面的板钉距离太远了。他说如果说从里面往外打那个铆钉积压，就不会说有这种响声，可能里面有点空。因为他说可能这个是从外面打的，多少有一点空，所以说他们说要加装钉，如果不行的话，下面要再传一个那个叫什么，也是一个板吧，具体我也不太清楚。他们说要帮我安装。其实对于这个帐篷啊，朋友们，我都不太懂的。他们说什么呢，我就听着，就是我觉得好用，睡着舒服就行了。具体的我们就交给专业的师傅来决定吧，因为我也是不太懂。然后我们在这儿休息了2-3个小时吧，他现在已经装好了。他说下面又加装了，就是一个铝合金的支撑杆。他说如果说是不加装，还会有咯吱咯吱的响，是因为那个板没有扣结实，就是那个焊的什么铆钉啊没有打结实吧。现在是没事了，我上来又试了一下，晃动了一下，没有声音了。这样睡觉的话，晚上可以睡个好觉的话。前2天简直是一晃动都是吱吱的响，也不敢动啊。也幸好我们没有走远，在他们当地附近转了2天，然后我也是想着试一下这个帐篷看看怎么样，就是怕有什么毛病，毕竟女孩子还是很多东西不太懂的，像维修这一类小毛病啊，车呀，像这种车顶帐篷啊，其实我是完全不懂得的，还是需要男士的。现在好了，然后我把它生下来了，也放心了。这次也挺感谢维修师傅的，特别的用心啊，知道我要往北方那边走，然后他们就帮我讲了一些常识啊，挺好的啊。